提到刘若英，不得不说她是一位横跨各界的才女，不仅歌唱得好，演戏也不错。刘若英一直给人一种温润如玉的淡雅气质，而她在演唱会上的形象却是非常的风格多变。刘若英扎起了长长的小脏辫，配合耳畔夸张造型的羽毛耳饰，反倒有了一种朋克的叛逆感，让刘若英这样的乖乖女带上了几分不羁的气息。上身穿一件泼墨扎染的白色 T 恤，倒还挺符合她本人淡雅古典的气质。泼墨般的半截袖让刘若英带着一种若隐若无的悠远感，中国风的气质非常浓厚，更加凸显刘若英本人清雅的淡泊气息，与刘若英的叛逆小辫搭配居然也毫不违和，反倒有一种别样的混搭气息。下身穿了一条灰色的百褶裙，演唱会穿得这么灰蒙蒙的，也就刘若英这样的气质美女敢这么干了吧。没有浮夸的造型，没有闪亮的舞台效果，在暗色灯光下，灰色的裙子也没有让刘若英黯然失色，反倒衬托了她幽暗淡雅的别样气质，与她本人风格相得益彰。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